5月17日晚间，中国移动突然官宣回归 A 股，公告称，拟公开发行人民币股份数量不超过 9.65 亿股，即不超过人民币股份发行后公司已发行普通股总数的 4.5%。中国移动已经不是第一家官宣回归的股票了。3月9日晚间，在香港上市的中国电信发布公告称，拟公开发行 A 股数量不超过 120.93 亿股，并在上海证券交易所主机板上市。这一消息公布之后，中国电信股价一度于次日大幅高开，但随后走软。那么，中国移动回归又会带来怎样的影响呢？中国移动拟公开发行人民币股份数量不超过 9.65 亿股，即不超过人民币股份发行后公司已发行普通股总数的 4.5%。在符合法律法规及监管要求的前提下，中国移动可授权主承销商行使超额配售选择权，超额发售不超过人民币股份发行数量 15% 的人民币股份。根据公告，扣除发行费用后，人民币股份发行的募集资金拟用于 5G 精品网络建设专案、云资源新型基础设施建设项目、千兆智家建设项目、智慧中台建设专案、新一代资讯技术研发及数字生态建设项目。根据中国移动年报，2020年公司营运收入7681亿元人民币，同比增长 3.0%， 全年净利润达1078亿元，增长 1.1%。 今年一季度，中国移动营业收入1984亿元，同比增长 9.5%， 净利润241亿元，同比增长 2.3%。 截至最新的收盘资料，中国移动的总市值为9992亿港元，市净率仅为 0.73 倍，市盈率也仅为 7.8 倍，可以说估值水准相当低。此次回归或可提升中国移动的估值。而另一方面，海通国际最近将中国移动的评级大幅提高，目标价定到了80港元，而该股的最新收盘价仅为48.8港元。除上述海通国际提高中国移动评级外，安信国际亦做了类似动作。近日，安信国际发布研究报告，首与中国移动买入评级，目标价82.25港元。